吃肉之前来条果冻。果冻吃完记得喝水啊！果冻，你们细嚼慢咽，大餐必备啊！我特别喜欢这样排骨冻肉，然后再放点面。我说错了啊，排骨冻面。我特别喜欢就是排骨冻面，然后再放点粉皮，特别喜欢这样吃。活动哦，还是79.9发九盒，大餐前必备啊！你们有需要的，下方小黄车去拍啊！